谈真师记五十五首，求道后良心本性当家，仁义礼智信是本分。一大道分明在心头，有作有位尽下流时得当前真净土，万不单经一笔勾。二凡情已了夜的灯，不隐不现真性宗，劝君修捞水中月，一轮皓月在当空。三修行大众里看穿，修泥丹田与玄关，真性身中无定所，佛在心头无影山。四玄关一窍引诱人，即到彼岸舍此心，人生受限难满百，何不早早将师寻。五不离真性即是功，应用无染彻底清枷锁，顿断挂碍了，何丹如来大英雄。六真性常住万法空，形形色色影无踪，妙行无方，那有相灵光，无电亦无功。七法身三界化无边，真性聚散无方，圆大而能小，人难见，不似日月，不似天。八一念不生无死，活灵灵心心即是佛，凡有所住皆假象，不执不着迷六合。九人情世事如水波，一脚跳出是非窝，自在菩萨常常守，五蕴皆空为大罗。十万法皆空无去来，那有酒色与气才是人先埋后来死，未见先死后来埋。十一能所两望神，自明至理具敏，由天听意战此寡及人相，三昧无证大英雄。十二玄关丹田也非真，即到彼岸舍此心，放下尘缘成大道，贪嗔两妄无我人。十三真修无畏，谁人能世间财色作宾朋，贪嗔不起大劫，脱清净无畏及天宫。十四庄严佛土亦非真，无住妙行养道心，色空两望常常净，灵光充色无处寻。十五身心放下真性，如无人无我，是功夫一境即超三界外，化魔所化无不无。十六三教传心，别无功，不逆富贵，不逆穷，酒色财气处处有助，成离成大英雄。十七人心不悟，夜无灯，真性不富有，何能百尺竿头在，进步光明既照处处通。十八念静不起，有何言灵灵心心乐，自然游遍大千，何常动无疆，无界无方圆。十九真性无去亦无来，不现因坠酒色才身在大海，反觅水那个枷锁顿得开。二十何丹如来一人无一假作真，为功夫放下尘缘的至乐，何思何处何所图。二十一惜甚惜贤，少有能诈言妄语，人皆听道德宜修，谁肯信，举步轻狂竟相从。二十二天堂地狱何尝无，全凭自己，则路途光明大道几个走弯弯小径，人人趋。二十三
西方路上差人多，皆因有水起风波。若入万有心不动，即是如如一佛陀。二十四，妄果自泄即脱离幻境，皆空出蒙迷喜足上岸，莫等候后佛皆隐士愚痴。二十五，爱往无蓝爱不禅，千缘来时若无缘禅定，若在热闹场四面皆水不深。二十六，心生于性一生，心一转为情爱经营，只因一念无了其真神，迷昧似海深。二十七，凡情看淡不累心，何须旷中去求经有味无补，那个小真道冷落几人寻。二十八，大道冷落无人寻，寻得源头是真人，若人独得道中妙，高举慧剑劈碎情。二十九，真性现实口难言，如同婴儿盼明天，无人招引，哈哈笑，乐中之乐对谁谈。三十，论性论命论天理，谁人晓得真玄机，空口言来皆无补，若问虚灵哪个知。三十一，真空妙理皆相传，谁人知的所以然，性道义和我怎样身为前长水如言。三十二，被魔心第四炼丹，如如不动理中天念，静不起真性现，无死无不乐自然。三十三，无尘无垢无恐，生念善念恶尽皆空，物的本来无一物，光明照即处处通。三十四，离色离香离轮回，无人无我无是非，当知本然清净体，方知无畏无怖畏。三十五，真性无相道无边，有座有位有遮拦枷锁，顿断蛟龙走云尽，自然露青天。三十六，脱离凡尘如登山，上时下时总一般，识破名利无关锁，到处风光尽佛天。三十七，凡情不离修，自跨水中月影镜中花，一朝大限临头上，使毁当年用一刹。三十八，凡情看破有何言，无挂无碍是真权，时时不离玄中妙，处处皆为极乐天。三十九，世界极乐本自然，莫由世人，莫怨天明师指点，虚心受行力坐卧在当前。四十，当前快乐本性还顿悟，即是大觉，先割断情欲心，放下灵光充塞无极天。四十一，无极天外别无天性，复即是大觉，先礼经拜相人心造，极乐乃是不动天。四十二，达摩西来一字无自性，如如是功夫，一切有为皆是假，当知难无难不无。四十三，大道凡情本相离间，得其妙是心迷，放下尘缘真性现，真无两立名不虚。四十四，真性常觉大罗仙，水静何处起波澜，如梦初醒豁然贯才知，三教是同源。四十五，三教同源一脉传，尽人和天无一言，人心放下道心现，目前即是天外天。四十六，
天外有天人恒言凡人物的在当前为是离世无沾染即是世外大觉仙。四十七，枷锁何尝将身缠自己，却把自己拴斩断成缘离色相一境即是大觉仙。四十八，放下凡身法相成即是三教末后功浮云不起红曰现何尝有心去寻名。四十九，有心寻名名不明出离此龙入彼龙自觉自身无成垢那只还在泥水坑。五十，无思无欲魔所呼吉祥孩而去背书开口未念第二句平等无相心如如。五十一，赞而为酒世俗人取短续长浅见身不困不乏灵明现念尽即能贯古今。五十二，到骑驴而把头寻背着老娘找母亲身在大海反觅水谁能识得本来真。五十三，见了真空空不空性名何处不圆通根尘心法缘无物妙用方知与佛同。五十四，无影山前一盏灯照彻大地放光明有人识得此灯者便是长生不老僧。五十五，世上万物总是空不如回头早修行脱了苦海登彼岸灵山陪伴老无声。五